不是你拿的啥玩意儿啊，姐？止咳糖浆啊，你不咳嗽吗？那你拿这玩意儿给我整啊？人上面让的，说一次一勺，一天3次啊。不是啥玩意儿，一天一勺，你这玩意儿，你再说你喝药，你拿这勺喝呀？那我也不是，我得聊啥用啥。但我昨天拿这个喝的。你昨天拿这玩意儿喝的？那没有别勺了。满满一勺啊，喝完你就好了。你这喝完就走了，就睡觉了。那可能是这精神你起来吧，我不喝，我不喝。你不喝你还咳嗽？喝完我就死了。你再说你这勺你不喂驴的勺吗？你给我换一个。行，给你换，真娇气。好了，行了。哎呀，行了，够就这些吧。行了，好了。喝药净事儿。我像你似的呢。喝呀，干啥呢？姐，你说你喝这药，这好喝吗？这个我不知道，我喝不是这牌子，我那喝没了。你给我整点水去呗，姐。整水干啥呀？那不都稀释了吗？那药效。那你这药看黢黑的，它不得苦啊？能有多苦啊？我尝尝，这大老爷们喝药这个费劲，还苦的。怎么样？苦不苦？没尝出来呢。哎，怎么样？这把苦不苦？跟你昨天的比，是不是喝少了？哎，姐，哎呀，咋的？你要干啥？我水。哎呀妈，这一天吃药这费劲呐！哎呀。